嚼嚼益达好自在 ，get 职场好状态。本节目由益达无糖口香糖独家冠名播出。Olay 美白实力派，职场发光就现在，7天亮14天白。本节目由 Olay 玉兰油赞助 ，AI PC 触手 offer 轻松到手。本节目由惠普星 Book Pro 14行业赞助播出。自信每一面，带感赢 offer。本节目由百度邦阿达帕林凝胶赞助播出。持妆无斑味，实力更出众。本节目由雅诗兰黛 DW 方气垫指定赞助播出。蓝河超多乳铁蛋白成长 offer 马上就来。本节目由蓝河绵羊奶粉赞助播出。终极课题有2个案件，2个案件的 KPI 各为50%。那这样子其实确实每个人都有机会哈。我觉得我们的案件的思路，首先应该先讨论诈骗，再讨论串谋，我们会有后续的证据来证明。我们要证明的就是ABC 任何的一个环节，只要有问题，那我们的证明就成功了。他们接下来要面临他们的第一个挑战，就是提交这一份关键文件清单，有10个点的 KPI。要赢去抢 KPI。要是打一开始没拿到10分，我感觉太痛苦了。别想那么多，先干。这一下10分 KPI 花落谁家？所以是可儿吗？这意思？儿子漂亮，蒙汉先10分入账。那启乔就不能破百了。哎，马狗不要灰心，这个就是一个过程，一个学习的过程，而且在这个过程中，你的成长我们都看得见。上班。今天你们就结束了，太可惜了，晚上都不能加班。可以啊，你可以帮我们做一点案例简写。哦，真的可以。你不是他们上的补，那师傅说的吗？好像说五角星就是检控官，是不是？哦，对，检控官今天很帅。怎么还有自己说自己帅的人？你就说我说的对不对吧？他俩的 cut 本来是可以是对的，但是你自己说了以后，就不是很想配合。配合了，我懂。我以前刚来的时候都只喝枸杞菊花茶，但现在也开始喝咖啡。咖啡，你成长了，闺女，还是被感染了。我现在看沈总有点着急啊，没事算了。Hello。早。我感觉我的肾上腺素还没上来，因为我还没有非常自信。哎呀，一会儿我给你打打气。Hello。早啊。早呀。他们还打了领带。今天深色衣服的偏多了。是不是准备要上法庭的关系？有可能，对吧？沉稳一点，值得信赖一些。早。加油！加油！赢多少？赢。我就尽力而为。遗憾都95了，稳稳哒。志远，对，我准备去档案室练一下 opening。行。又要开始朗诵了，演练一遍。这里应该不可能被听到。不会的。尊敬的法官阁下，我是本案的控方代表律政司检控专员陈仲瑜。坐在旁边的是我的同事，另一位检控专员向志远。本案被告人可以。陈仲瑜说这个的时候，吞枪了，态度比较不像机器人了。哎，你上一次主问的时候，你感觉他有回答你的问题吗？没有，都没有。我觉得他在跟我吵架的感觉，因为 Alex 嘛，他不合作。哦，他不合作。对，但是我要问他几次，他才说那个领不下的东西。
所以就是一定要知道要问出来的重点是什么，然后围着去问。首先，第一，想象法庭和辩方进行一点事实的确认，在证人证言、主问和盘问环节，我们都反复确认了一个事实，也就是被告张瑞坚客观上实施了。提犯来见，温馨审律，补给来了。Hello， 沈大律师要带吃的来了。好贴心。 Hello， 早上好。沈大律师，好。哇！今天上庭的4位同学可以过来先吃午饭。好，约翰一下他们过来。好的，好的。哇哦！ OK， 还记得我在港大告诉你们，学生们在考试之前都会吃一顿禁过饭。哇！如果是考试的季节的话，碰到其他同学的话，我们就跟他说禁过，我们不说hello。首先有这个非常重要的。 要过炒鸡丁就是要过，然后鸡丁就是 distinction， 要过哦，走哪儿都有谐音梗，是不是啊？哦，然后就是这个状元及第周，都图个吉利，可以。天哪，好吉利呀！这个粽子一举高中，橙子心想事成，可乐鸡翅雄鹰。 展翅啊，我的最爱！哇，最后是这个玉米萝卜猪蹄汤冰棒提名。哇，好事发生。好，谢谢沈大，谢谢师傅。天哪！给我们来个经过饭自拍。好，耶，一定过。OK。吃饭，吃饭。 你们有信心吗？那必然有呀。准备好迎接我们的疾风暴雨了吗？要开大招了，万箭齐发。我们才是进攻那一方啊。对啊，我们在做准备的时候都很替你们的被告人还有证人感到担心。对，压力太大了。我觉得压力 OK。 哎呦，放狠话了已经。陈仲瑜软刀子扎人哈。心理战先来一波狠话环节，已经在施压了。怎么会这样？就开始了。但是你不知道我们的问题。但是我知道我的被告是无罪的。哦。我们觉得想不到任何的理由，他可以是无罪的。对。那你就得多想想了。这轮交锋还是有来有往，很有把握。对。 这个橙子我们可以带到法院去。干嘛？是一个心想事成，事事都成。这事成了。吃饱了。我也吃完了。希望这一顿饭可以让大家一会儿有好的表现。好。准备好了吗？准备好了。准备好了。对，过来这边。那今天是你们的终极课题。有4个红包发给你们。哇哦！老师这么多仪式啊！哎呦喂，锦囊，有一些花在里面应该。谢谢沈大律师。谢谢沈大律师。可以开一下，看看里面。哇，沉甸甸的感觉。还记得我告诉你们这个意思吗？1块3毛。哦。是那个 GPA 是吧？对，就是过3报4。哦。就是祝贺你们在这个下午的那个课题里面表现
过3到4。OK， 好的。大学里面的4是满绩点吧？哦，只要3点多就很高了，对，绩点能过3，相当于吃什么2个鸡蛋1个油条那个意思，100分哦。努力努力，我们可以出发了。哦，帅！视野还真是帅的哦。哇，罗老师这样像一个大学教授，确实，就换那个样子哦。对，感觉不一样，不同人的感觉。庄严了，庄严了，庄严了。体重。好，双方可以准备开案吗？辩方可以了，控方可以了。好，可以开案。尊敬的法官阁下，我是本案控方代表律政司检控官陈仲瑜。坐在我旁边的是我的同事，另外一位检控官向志远。法官阁下，控方可否将本案的相关证据以及书面陈词递交给您？好吧，你可以开案。好，那我们简单讲一下控方掌握到的一些关于案件的信息。本案被告人张瑞坚在艺能工程顾问有限公司任职实习技术员期间，作为测试技术员，负责河西集团晨光办公大楼项目的土壤压密测试，伙同艺能的其他同事在该测试过程中造假，导致河西集团蒙受了6亿港元的亏损。根据2020年12月31日的监控反映，当其他技术员让被告人在测试图表上签名时，被告人看都没有看就签署了这份的图表。考虑到签署人需要承担相应的责任，被告人只应当签署自己亲自完成的报告。被告有代签嫌疑啊。被告人是艺能化验所的实习技术员，根据化验所中对员工职能和训练表的显示，进行土壤压密测试就是被告人唯一的工作内容。而根据上下班的打卡记录，被告人从2020年的12月8日就开始上班，到执行涉案测试的2020年12月29日，其实已经工作了14个完整的工作日。14天的时间重复同样的一种工作，被告人应当对实验的流程、实验报告的具体注意事项都相当熟悉，包括96小时的测试时限要求得到充分的了解。而对于该案中的报告非本人作出，以及实验日期未达到行业规定的实现标准，这些明显的异常情况，应当能够引发注意并及时发现。据香港建筑行业对土壤压密测试的标准流程 AASHTO T216，
土壤样本需在加压后静置24小时，随后再加压再静置，重复4次的流程，产生4组的数据，一共需要4天的时间。但是根据证据第1页至第10页的数据图表显示，被告人在12月29日开始的测试的8个样本，仅仅2天的时间就获得了本应4天才能得到的化验结果。为了达成该结果，有2种可能性：其一，被告人可能缩短了流程规定的单次静置时限；其二，被告人实际上只做了2天2组的对照实验，而第3天、第4天的数据是伪造产生的。无论被告人使用了何种方法，均说明被告人在知情的情况下出具了虚假的测试报告，并非是其过失或疏忽导致。基于上述案件理论，控方认为被告人张瑞坚在晨光大楼工程造假案中存在参与行为，应当构成串谋诈骗罪。控方的开案，整体来说，他的开案的那个语调都是挺有说服力的，我看得到他的进步哈。控方将在本次庭审中提交与案件相关的证人，艺能工程顾问有限公司的首席技术员李峰先生。法官阁下，控方的开案陈词完毕，下面可以传唤证人出庭。好，可以传召你的证人。好，可以开始。李先生您好，您在艺能公司的职位是什么？首是技术员。好，就是您在口供中提到，在初阶训练的时候，和包括后面有一个高阶的技术员会对新进的员工进行培训，长达1整天的时间，是吧？在这个过程中，他们会对详细流程进行讲解。您感觉这些会不会让他能够对这个标准有足够的熟悉程度？他应该有能够把这个清楚了解的，因为他假如是不了解的话，他不可能把一个数据弄出来的吧？所以我肯定他们知道这个要求的。艺能化验所内对这个土壤样本交接的流程有没有什么具体的规定？比如说这个样本是被告张先生要他做的测试，需不需要把这个样本交给他本人，确认他收到之后才能够算完整的交换流程？你这个当然是最理想的做法。但是你看到那些有问题的，这个就是没有看起来没有依据我们的要求吧？他自己摘清楚。都是2024年就是收到控方的电话，他说怀疑我们做假的情况，所以我就再看那个监控的情况。这个是11月28号的那一天，被告人没有上班。我们收到那个土壤样板的时间，他不在位置，我就看到那个郑志明把一个土样板就放到4个人的位置上面，就离开了，就是这个情况。您觉得这个是符合交换流程的吗？不符合。您也觉得这样是有违交换流程的，对吧？对。公司对技术员签署测试报告，一个实习技术员他能签署的范围是哪些？他就是做这些数据吧。被告张先生他签署的10份文件中有2份的实验开始日期是12月28日，而根据张先生的考勤表，他当天并没有来上班，他却签署了一个在他没有在化验所的时间的报告。您觉得这2份文件的效力应该是如何呢？这领导性问题。肯定是有问题的，因为他不在的话，他不可能知道那些数据是不是准确的，所以他没有做这些工作，拿出来这些数据肯定不可能是真实的吧？
辩方律师这时候得反对跟打断节奏的。按照 ATL6标准，正常的土壤样本从开始处理到得到结果，这个过程需要多少天？4天。好的，那所以说，如果一个实验样本它的开始的时间就是 day 0，应该是12月29号，那它结束的时间应该是1月2号。好的，那被告提交给您的8份样本报告中，它8份都是开始于29号，但是它的签署日期却是31号。他只用了2天的时间就完成了需要4天得出的数据，所以您认为他是怎么做到的？就是他怎么样操作可以得到这样的结果？这个很引导啊！姑娘们说话呀，反对。等于是他不是在那个指定时间来完成的话，他这些数据肯定不可能是一个准确的标准。好的，所以就是说应该是假的。哦，您觉得其中有假的资料是吧？对对。那以专业的角度来看，如果说这个土壤压实的报告没有按照标准执行，它的结果参考性如何呢？完全没有用，完全没有用。对对对，因为根本不准确的，我们怎么可能依赖它那个内容？控方表现得很好。他能抓住高体质的造假是在哪里发生，在哪一块？好的，我的主问完毕了。好，证人，现在辩方有一些问题问你。好的。李先生您好，首先呢，我想问一下您关于您刚才提到的培训的一个问题。您刚才说您会对新员工进行一个比较高效、快速，就是初步的一个培训，是吗？对。那您一般的培训时长是？我们就是大概给他1到2个小时的，告诉他哪些测试的要求啊，哪些工具的怎么使用啊，哪些都是我在他第一天上班时间我会告诉他。那您在每次培训当中都讲的是一样的详细的关于测试流程呀、测试标准呀这些内容吗？是一样详细的。对。那在您和张瑞坚的培训交流当中，您是否特别强调了 AASHTOT216这个标准呢？我没有故意的去提这个标准的，但是他在每天都要做这个工作，他也知道这个基本的要求是什么的。那12月8号的时候，张瑞坚来第一天的一个上班培训，当时是谁来带领他去参观的？在是他第一天上班，就是应该有一个高级技术人带他去参观每个工作岗位的情况。好的，那如果在第一天的时候，这个高级技术人员没有讲清楚一些标准，或者没有带他到每个工位上去参观不同的土壤样本的话，他还有其他公司规定的培训机会吗？我相信这个情况不可能发生的。所以您是每次都陪同着高级技术员一起看他讲解了哪些内容吗？我不会陪同。那您为什么如此确信他会讲清楚这些所有的东西呢？哼哼，我是厉害啊，是不是？问到了无话可说。OK， 我们下一个。根据公司的这个流程，刚才您说到的规定，您会在每一份文件上签字的。肯定是。就是它的这个报告上面会非常明确的写明它的时间窗以及它每一天的那个荷载量。那您签字的时候是完全不关注这些东西的吗？比方说在 P1 的这个数据图表。第2行就会非常清楚的写明 day 0
然后写明它的日期是2020年的12月29号，然后从 day 0下面的数据的载荷量，还有它的一个固结程度的记录，也会非常明确的写明。那您就在这么近的距离在下边签字的时候，您就是完全不会看上面的内容，然后只会看一个有这个首席技术员、测试技术员的签字，然后就可以签字了，是吗？不同意，因为我肯定要看哪些数据是准确的，我才能签上去。但是哪些数据是怎么走出来的？我相信它是有做这个测试才走出来的，所以我相信这个数据是准确的，我才签下去的。但是您在31号的时候看到这个写着28、29号的，还是签了是吗？他拿过来，我看到被告人签的名字，我就觉得看到哪些数据没问题，我就签上去了。那他还是觉得之前有人签了。那就是您还是存在这个疏忽。确实，证人的疏忽，对，交叉疏忽，很明确的揪出来了。这个证人的证词的可信度就大打折扣。您平时在工位的这个时间长吗？就是您的工位和其他的员工是在一个空间内的吗？我的公司就是只有15个员工，位置不太大。所以说您对员工日常的一个工作行为是有一个自己的观察的，对吗？可以接受。那您有没有和下属强调过，比如说或者猜测过他们会不会有代签的行为？对，其实罗一涵现在主要还是盘问的，就是说，在这个培训的过程当中，因为那个被告他应该是没有办法和途径获得一个就是这个事情正确的应该是怎么做的，所以他做错这件事情很有可能不是故意的，那就不构成那个串谋的这个诈骗罪。让人承认忽视了。对。我要求的他们不应该这样做。所以您有提醒过是吗？也有这样猜测过？对，肯定。所以总体而言，您是觉得日常您是尽到了一个非常就是不管是巡视也好，还是培训也好，尽到了您的职责是吗？对。那您平时的审核报告的时候，也会关注到时间窗和负责人这些重点，然后之前也没有出过错，就是这次忽视了，对吗？之前有没有出错？应该就是对我所记得的没有。当然，他这样子盘问也确实就是让他们这个证人的可信度也降低了很多。好的，所以这次事件您认为就是员工们自己的问题，您完全不知情。我不应该接受的。辩方呢，我就觉得罗一涵其实他表现得非常好，因为他把那个很大范围的问题就做得很小。他想知道的，他想表达给法官听的，他就把最重要的问题提出来，就直接去问，就不会让那个证人带得很远。所以他这块是做得非常好的。好的，我没有进一步问题了，谢谢法官大人。这个是控方的案情吗？是的，控方的所有证人已经传唤完毕。好。好，接下来辩方准备好吗？准备好。准备好。尊敬的法官阁下，下午好，我是辩方大律师尚燕紫薇。今天我将为您介绍本案的背景、争议点、适用的法律原则以及辩方将提出的证据。请各位试想，一个实习技术员，他没有接受过专业的培训，甚至工作时间都没满1个月，却需要背负串通诈骗的罪名，
这合理吗？张瑞坚工作1个多月的时间里，他在最低级的职位，领着最可怜的基本工资，做着一开始信息就不对等的工作。由于接收培训不到位，而对测试流程产生了认知错误，并基于认知错误和提高效率的善意希望而做出了不符合标准的测试结果。他并不存在主观恶意，也不知晓行为导致的严重后果。他是自身真诚地认为自己的行为是合理合法的。基于本案，我方认为有以下几个争议点。首先，关于被告是否不诚实的参与串谋，我方认为没有。这是因为首先，被告并不知道时间窗的具体标准和背后缘由。我们不能期待被告作为一个只有高中学历并且非专业内的人士，有了一个上级的教学以后，还能主动去发现少教了什么内容，或自行去学习了解上级没有提到的知识。其次，被告的种种行为加上公司内在一贯的签字习惯，表明被告是真诚相信其行为合情合理合法，并没有不诚实。第二，对于被告是否意图成为串谋的一方以做出非法行为，我方的答案仍然是否定的。这是因为，首先，被告提高效率的操作方法是自发想到的，是被告在身体不舒服、压力太大，同时被告又想除夕回家陪家人等种种原因之下，又基于自身对规则的错误理解而想到并进行实操，并应用于当天所有公司的样本。哦，这是紫薇之前他找到的那个，对，就他所有想要压缩时间的做法，都是出于自己的一些考虑，而不是说公司交代的。哦，这样就不是串谋。我可能需要承担一些民事责任，但是刑事这个责任我不担。基于以上事实，辩方将传召2位辩方证人，一位是本案被告，另一位是介绍我们当事人入职化验所的另一位化验所技术员。你现在可以传召了。我方申请传召证人陈荣康。好。好的，陈先生您好。我想问您一些问题。晨光办公大楼的项目期间，大概在年尾的时候，12月中旬到12月底的时候，你们上班的一个作息大概是什么样的？很繁忙，其实每一年的年底也很繁忙，因为不同的发展商啦、地产公司啊，他们也会在年底之前去开启他们的新项目，所以每一年的年尾也一定很忙的。那对于当时的你们来说，每个人的一个工作量是多少？以及就是你们会有要求每个人不能超过多少工作量，然后才能保持这样的一个工作效率吗？有要求，那个要求是每天30个样本。那在晨光项目上，就是据你的当时的一个印象，你知道它的这个10个样本是怎么分配的吗？29号有进来一堆样本，郑世明让我去给张先生，但是我等了很久，也看不到张先生，那我也等不了那么久，所以我就直接把大概18个样本放了在他的桌面上面。所以说29号的这个样本也有很多其他公司的样本是吗？我真的不清楚有多少是什么东西。那也就是说，他后来29号来的时候，桌上的样本有可能是您放的一部分，有可能是之前有的，还有可能是在当天别人放的一部分，是吗？肯定有我放的，但是我不知道我放了什么。然后您也不知道您放的里面有多少是晨光办公大楼的。对，可能没有，也可能有。那您是什么时候知道这个 AASHTOT216的这个标准的？其实我们从来也不 care 这个，我有听过，但是我不知道内容是什么，我们也不 care。这个真的是一个草台公司。好的，所以您完全不知道这个标准。那如果不知道这个标准的话，后面你们会自己去主动的去了解这个标准吗？也不会，因为完全没有需要，这个不是我们要处理的事情。好的，好的，我没有进一步问题了。不是专业，这不是个专业测试公司吗？我的妈！对啊，你负责测试的人员连标准都……好，谢谢。证人现在控方的大律师有一些问题问了。好。其实想跟您确认一下这个化验所的工作执行标准，在化验所内，只要这个实验室主要由一个
化验员完成的就可以签字，还是说必须全部由他完成才能签字？我的理解是全部都要做完，但是有一个主要的人签字就行了，就是那个人负责签字嘛。所以说，您其实也不太确定这个效力的合法性，对吧？对，因为我没有遇过嘛。再跟您确认一下，其实每一个来工作的新员工都会接受首席技术员的2个小时的初阶培训，然后在第2天再接受一个高级技术员的1整天的培训。有训练，对。但您觉得，即使是一个高中学历的人，他在接受过这样的培训之后，他能胜任吗？可以啊，我们都是这样子的，没有本科的，这个真的没有那么技术含量，他第1天也可以胜任啊。根据化验所的转交流程，要求把这个样本交给做实验的本人，并跟他嘱咐相关的注意事项。但是您当时在没有等到张先生回来之前，就直接把所有的样本扔在了他的桌上。对呀，他为什么自个儿不知道？程序不合规。对，这是因为我们座位也没有那么大空间，其实说实在话，那我也不可能把它放在我那里太长，也会影响我的工作啊。我也有我的很多的样本呢，也超过30个。我理解，就是这些可能会造成您的一些不方便，但是您要知道，这个化验所它所出具的报告是具有法律效力的，它能够影响一个工程的合法性。在这样的一个非常严肃的场合，您为什么在转交样本的时候，仅仅因为可能一些不方便，就放弃对这个标准的遵守？您觉得是不是可能您的工作中有太多的随意性？所有人也是这样子做，你们可以回去看。他可能想要引导的是说，是他自己的一些个人的问题没有好好的符合标准，结果他说公司都是这样做的。对啊，那不是更被动了吗？是公司流程的问题。对，那这样子，如果一个实习的张瑞健他刚来不知道也很正常。对啊。好的，我没有其他问题要问了。好，谢谢。证人，你举证已经完毕了。好，谢谢法官。我申请传召我们的被告张瑞健先生。好。好，被告，你的大律师现在有问题问你好，知道。张瑞坚先生您好，您的最高学历是？中学毕业。在艺能工作了多久呢？大概几个月吧。请问您在这之前有了解过或者做过相关的土壤压密测试吗？没有。那您了解 AASHTO T216这个标准吗？不太清楚。您至今都不清楚吗？至今都不清楚。我发生事情都不清楚，损失了6个亿都没有回去再看一看。您在入职之后，公司有对您进行一些专业方面的培训吗？大概有1-2个小时吧。我记得第1天签合同的时候，有一个叫李峰的老总啦，他就是有给我说一说大概那个工作的内容是什么。他有跟你讲具体的规则吗？比如说土壤压密测试的一个基本的流程。有，他有解释过那个流程就是说要用那个仪器等等。然后第2天那个正式开工的时候呢，就是另外一个同事然后他也是有讲过整个流程。他就是说你回来的时候呢，就会收到那个样本他们有跟我说时间有个样本之后呢，你就放在那个仪器上面，然后就放1个晚上就中间要加2个什么负载的东西就放下去啦。然后第2天早上回来的时候呢，你就量一下然后记录一下然后再等到第2天再回来的时候呢，又再做一次这个动作然后记录下来，是这样简单的一个培训嘛。然后有提醒过我要如何去保养那个仪器跟其他安全守则等等。那他有明确跟您说这个测试1天只能对1个样本做1次吗？我也不太清楚
那他有说每个样本测试之间要隔24小时吗？我不记得他有说过这一点。哇。所以这么说，您对于这个时间间隔的概念其实是很模糊的，您只知道是需要隔一段时间去让它的水分流失。水分流失我都不知道。哦。原来是这个原因呢。这个公司很散呢。他的培训陪半天也是可以哈。完全是一个机械培训。那个做个这么重要的测试，结果对啊，结果啥都不知道。我觉得这个很多工作至少要有一个类似于资格证的东西吧，经过一个培训拿到一个证书。那在李峰跟您去介绍这些流程的时候，他有提到，如果这个土壤压密测试做的结果有问题，最终会导致大楼什么样的严重后果，他有说过吗？绝对没有这样严重的事情。测试的目的是为了确保那个什么石头够硬。他说啊，你香港的那个设计师啊，跟那个建筑师啊，都会确保那个用的材料都是足够的。所以我完全不知道原来后来会导致什么大的问题。哦，他连这个会导致什么样的后果都不清楚。我可以理解成李峰是在跟您说的时候，表示这个土壤压密测试它没有直接影响到最后大楼，因为在这个最后大楼的建筑的安全还有其他的建筑师、设计师来保证，是吗？是啊。哦。好的。证人，据你了解，是你说你要每一天加这个2个负债，然后据你知道是要做几多天啊？哦，应该是那个他有说是5天之内要做到4次，所以我就一直都有跟，然后后来有一段时间是比较繁忙一下的，所以有一次呢我是4天之内做4次，然后我是交给李峰啊，他说可以啊，还称赞我啊，所以我哪知道会有问题。把这个图表交给李峰以后，李峰就是完全都是表扬您、肯定您，完全没有其他的意见，或者说发现您在时间窗对于这个方面的了解是有一些错误认知的，他都没有提到，没有纠正我啊。没有纠正你。是不是因为李峰对于您4天做了4次样本的评价，让您对自己的操作流程有了非常的自信？我也不敢说我很有自信啊。我就是说，应该没错吧？那应该挺简单吧？他们都可以了，那我是谁啊？我不可以跟老板说你们做的不对吧？我也不知道什么是对还是不对哎。反对。对，终于来了，反对。反对，引导性问题，不可以直接问说是不是让您觉得有自信，这是以是否可以回答的问题。辩方律师可以留意一下。好的，我会注意我的表达。所以您的操作方法从入职第1天起，一直到后面也都从来没有改变过吗？也中间确实是有时候是会做快了，因为就是时间的越来越赶，然后老实说，我确实是想放假啊。所以您是把5天4次的这个5天理解成不是一个最少要放置样本的时间，而是理解成了一个只要在这个时间内，不管到底花了几天，只要完成了4次测试就可以。我也没有想到这么复杂，我是说一直我要去交那个报告然后是我做啦，我签啦，签完之后也是有老顶在上面嘛，他们也签了嘛，他们没理由看到我做的不对。也不说我啊，所以他们有签啊，那我就一直都不知道有问题了。老板就不管。那您最后就是每一次签字的时候，您会检查那个测试的结果是您自己处理的样本吗？大部分都是我自己处理啦，因为总得会要测4次吧。那总得是我有写过、记录过，那我才签上去了。但我们的证据中10份样本有2份是在您休假的时候做出来的，但是您有签字，您对这个有记忆吗？我记得我年底的时候是有一天
有个病假的，但是那个之后也会有第2天、第3天的测试吧？那第2天、第3天我记得是我做的啦。哦，就是也会存在同一个样本，因为当天您不在，然后您同事先帮你做第1天，然后接下来还是您继续去做的这个情况。Leading question. No. 不要再解释。紫薇有点慌，有点慌。再看法官的反应，问到就 OK 了。所以您是确认就是所有您签字的这些报告都是由自己完成的，是吗 ？Leading question. Leading question. 对了，这不算的。可以转换另外一个方式去问。哦，厉害厉害！他应该问你的工作习惯是什么样的，让他自己说。对。好的。那您对于签字方面，公司是会一直有签字的一个习惯或者什么吗？也没有什么规定啦，都是大家有做，然后就签咯，签完之后就交给上司去，让他们看，然后他们去签了。好的。法官，我的问题主问结束了，谢谢。谢谢。控方大律师可以盘问。刚刚听下来，其实您是不是觉得在艺能的工作其实没有那么顺利呢？你是在嘲笑我吧？当然不顺利啊！你看我现在在哪里啊？您在化验所是作为一个实习的技术员工作，对。您觉得自己的工作表现怎么样？我觉得没有什么所谓啦，这份工作也不会发达啊。您不是需要养家糊口吗？那我不够是你给我吧。攻击性这么强，因为他们是控诉他有罪的人嘛。您跟李峰的这个关系在公司里还是不错的。那后来您说遇到了这些困惑，为什么没有找他去沟通，而是擅作主张去修改了测试的方式？你会每天都找你老板去解决问题的吗？真美，我都被噎回了。我是律师，我是很不容易。您知道，其实这一份职业您是并不具备相关的教育背景和专业知识。您敢不断的去出具新的报告，为什么会不害怕承担责任呢？因为他有签啊，报告上面是不是有他的签名？是有吧？那我做完之后交给他，他签了，就代表我没事，我没事了吧？所以您觉得只要是有上级的签名，这份报告出现任何的后果和风险，您都是不需要去承担的，是吗？那不然让他签名干嘛？如果他不同意的话，他就要告诉我啊。他不可能没有注意到别人情绪激动这个事，除非就是有目的性。您理解，其实建筑行业是一个比较需要严谨的行业，如果说出现了一些偏差的话，会造成一些疏忽和后果，您可以理解吗？所以他们现在要小心点啦。所以李峰跟那个李凯奇就跟我说，香港的标准很高啊，所以你这个量的话，类似他说有错也没事啊。所以我才看到你也有签字的话，那为什么会是我的责任啊？那您觉得只要是有签字了，那即便是后面各种的损失，经济的损失也好，或者说大楼坍塌造成的人员伤亡，您是完全不用负责的。我问你，现在李峰有没有负责？大家都说不是自己的问题。李峰是不是刚才坐在这边？我是坐在那边。陈仲瑜的盘问策略很有意思，他提的问题都非常尖锐和有攻击性，让被告在法官面前呈现出激动和逃避的状态。这个其实令被告在法官眼中减分的。这还是一种策略啊，学到了。是说明他的话不可信哈。我学到了。
然后在晨光办公大楼项目的土壤压密度测试当中，您是作为10个土壤样本的测试技术员参与了测试，也就是证据中提到的。应该是吧，但我确实不记得哪一个客户是我做，哪一个客户是其他人做。然后根据您上下班的打卡记录，我们证据里也有提交12月28号，您是不是其实没有来到化验所上班呢？应该是，我记得我说那天生病了吧？啊，那您签署的这10份报告都是您亲自测试的吗？我刚才也说啦，因为一份报告它做几天吧，那我是后面那几天我是有上班吧，那这应该是我做啦，那我才敢签啊。所以第一天可能真的是同事帮我们做，那这也是同事之间互相帮忙啊，因为大家就是用同一套的原则吧。那上级都是认可这样的做法吗？上级应该不知道。我觉得他应该是没理由不知道吧。所以没有任何人跟您说过可以这样做，但是也没有人跟我说不可以这样做啊。那2020年12月29号的这一份土壤压密测试，您在做的时候是不是熟悉测试的标准？因为您其实已经做了很长时间了。对啊，知道，这是我刚才说那些标准了。5天4次，4天4次都可以。哦 ，OK。但是您可以看到，在这个证据里面，测试开始的时间是29号，但是您签署完成的时间是12月31号，这里有几天？这个很关键，是疏忽还是故意的？应该是小于4天，就说明知故犯吧。对，这是2天。您说5天4次或者4天4次，为什么最后2天做了4次？可以，终于早起来。因为我一直以来都以为是5天4次可以，4天4次又可以，那代表其他标准是什么？我不知道啊，所以我就交了。时间点可能是不同，但我这流程都是一样啊。OK， 所以您觉得其实2天4次没有什么关系？我不觉得有不同。您的同事会这么做吗？也没有去问他们有没有这样做，当然是没有啦。但是我就认为是老板会知道的吧。那所以您是否可以承认，在2020年12月31号，您提交的这8份由12月29号开始的测试报告是没有按照一个标准去执行的？5天4次、4天4次，2个标准都是标准，那我哪知道那个2天2次是不是标准啊？也没有任何人跟您说过2天4次是可以的。没有人跟我说没有啊。然后您自己觉得为了跟家人能够更早的团聚，所以就可以篡改一下，对不对？不是篡改，我就说不是篡改，是他说这样做，我改了他也没所谓，然后之后他有签字，不是篡改好不好？他是给我看内容就签了吧，负责任的不应该是他吗？陈忠英挨顿骂是怎么回事？他感觉快被骂哭了。但陈忠英问的问题是靠谱的。那所以您觉得，其实，在这一份的工作当中，您可以做任何的尝试，只要是最后被领导批准了，就不是您的责任，是吗？如果我是放别的东西上去，我觉得这改变不行了，好不好？那我都是放那个样本上去啊，那都是我一直做的范围里面啊，那我没有很大的改变啊，之前也有改变过啊，他没说话啊。从5天4次、4天4次变到2天4次，您觉得是一个不太大的改变，是吗？我怎么知道？我怎么知道是大还是小？你有后续去跟其他的高级技术员做任何的确认吗？我不需要做确认，你明白？就他有签字就确认。OK，
面对情绪失控的被告，陈仲宇算是顶住了压力。他的盘问坐实了被告作假的行为，但他这个状态也不像是说是故意串谋了要去做一个。是的，对，串谋就诈骗。他是知道我有错，但我不是故意的，这样。对，他就是不知道做，但是他是有责任，但这个责任不应该是刑事责任。对啊，责任是逃不掉的，对。对。OK， 法官阁下，控方对被告人的盘问结束。好，谢谢。被告你做供已经完毕了，你可以。谢谢。这个是辩方的案情吗？对，我方的证人已经练习完毕了。好，接下来我们来个休庭30分钟啊。好的。往后就到双方做一个口头的结案陈词。好的。Court。是不是经验不够的时候不太敢站起来反对啊？我觉得还是那个经验不足吧，所以就是觉得站了可能会错，就不站了。另外跟性格也有关系，经验不足的时候，向志远就会顶一步，我管他，我试一下，不行。对，会莽一点。另外2个女生会更加稳重一点，紫薇会往后退一步。好想站起来，就是坐不住了，我都。那这个分1个罪还是2个罪？就是他们控的就是一个串谋跟欺骗是1个罪。对，串谋诈骗。哦。所以他其实只要证明他不是串谋诈骗就行。对的。但是他如果自个儿没有意识到已经被串谋了呢？那不叫串谋呀，你自己都没有这个共同的意识。就是我认为我没有跟人串谋，就不叫串谋，就是我被别人利用了不算。他们就在证明这个是提前商量好的，叫做串谋。对。要没串上啊。那为什么刚才这个过程当中，像向志远他们没有把串谋还有诈骗这些往更实里去问或者去？我觉得他们也尝试去做了，因为他们其实想要证明的就是说，你看你们公司的从上面到下面，其实大家的话都是默认就是这一套流程的，所以你们是心知肚明的，所以是构成了一个所谓的串联。因为他们之前不是也在那个准备的时候也有讲到说，我们可能比较薄弱的一点是，他们有这个串谋的故意，就是他做出了这个损害别人的不诚信的行为，好像是能做的比较实的，因为他确实签字了，包括怎样。但是他们一些串谋的这个点，他也是认为是他们薄弱的地方，所以他们是想要通过证明他一个所谓的你们日常工作中就是这么进行的，而且人数又多，你很难不认为你不是串谋，但他也没有一个真的很就是重的一个证据，就证明你是串谋。他无法证明这次是故意的，针对这个项目的特别的串谋。对，特别是这个人，所以他只能退而求其次去证明这是一个环境下大家默认的共同的行为，所以他视同串谋。我感觉这是他们的策略啊，就是制度平时有缺失，就是让法官产生这种印象，就是你不是说就是能够独身其外的，你肯定是跟他们是一伙的。但是这个就很难直接证明到，我觉得难，诈骗了。对的。但是这个空间一旦被遗憾他们抓住，那就是他们赢。而且我有点想要从那个被告那边听到一些，是不是因为他不承认嘛？但是其他10个人都承认，会不会是有一些我不跟他们一伙，然后他们有利益获得什么跟我没关？我以为他会说出公司那些人。但我没等到他说那个，不知道是不是？有道理，这是一个很好的发问方向。你的10位同事已经认罪了，串谋，你怎么看这件事情？对，这个没问呀。而且通常串谋做一件事，做一件违法的事，是不是应该有利益才会干这个事？要不然没有利益，我做这个事干嘛？你觉得他们10个为什么要串呢？这都是你同事哦。对，但他没说，他们是怎么串的呢？你了解这个情况，你是加入其中，还是洁身自好，还是说根本没发现这件事儿？这个是检方比较好的视角，他们在就这个东西特殊性。但没问，怎么只有你不知道这个东西？这个其实如果他要往里面打的话，要往串谋这个方向走。对，他跟其他10个人之间的网络关系要做一个澄清。我觉得蛙哥这个嗅觉就非常准哎，厉害，有这方面天才啊。OK 了，也许在结辩的时候，双方还有奇招放在后面，对不对？按兵不动，然后最后再冷箭突施。觉得这个法庭真的是逻辑的碰撞，好嗨呀！喜欢吧？我这天真姐听着就面色红润，就整个人被带动进去。面色好想加入，因为脑速特别快的时候，表皮细胞、毛细血管都会发红，跟着在动脑子。你会想，如果说我要怎么去反驳，或接下来会怎么问，这很酷。但另外，这个沈大律还有一个大事之前的仪式感，也很有趣。红包给了1.3块，叫做这个过3报4，过3报4，好像应该是他们大学校园里绩点，对3.0以上绩点就很高了，40满分嘛，满绩。
各位过程当中有没有那种一个大事要到来之前，给自己一点仪式感的小瞬间？我跟大老师一样，我需要一些这种仪式感。哦，仪式感啊。大年30就明天大年初1嘛，我必须要准备就是全套的这么一个，都是新的，衣服要新的，内裤、袜子什么都要新的，就放在床头。然后第2天早上就是把所有的这些新的衣服都已经穿上了之后，然后大喊一声：我旺，我旺，我旺。哇！你是 serious？ 这真的吗？你是不是小时候看广告被洗脑？真的是的，是的。哇！你说完之后，这个益达又冻上了，就现在咬我就咬不动了，好冰啊！现在这个棒棒，棒，不是来的有点突然，是真的喊出来。因为以前就是小的时候，因为经常看那个电视嘛，你就会有这个脑子这个印象。然后一开始还小时候比较害羞，不敢喊，我就先这样大喊，哇，发现没有人反应，哇，大喊一声。你好可爱哦。可以，厉害。相比养石头这个好一些，好一些是吧？比养牙膏还是要强一点吧。是，就而且我们就是大年初1不能说脏话嘛？什么意思？什么时候都不能说脏话啊！大年初1不能说脏话，就是说你们家是有多 gangster， 我全是 rapper， 一家人除了大年初1都是我见面都是。就是比如说，因为我们大年初1要起早，然后我爸的话呢，比如说每次起早的时候，他就一堆抱怨的话嘛，然后我妈说回去。然后就是，所以我从他这个行为反推，我就先说一句吉祥话，对吧？就是第1句话，旺，1年都会旺。哎，这种类似有一点可爱荒唐的事儿，我也干过一点点啊。之前听说过放生能转运，别人都买小鱼弄出来，然后我当时想怎么办？我拿了个牙签放在了树林里，搁进树林里，我回家吧，小牙签。就是只要是心中有感觉这事儿我做了，他就会什么。我有一点是这样的，就是我最近感觉我有点不顺，我就开始想我们家现在最近出了哪个东西是新的啊，然后我就觉得是它，把它扔掉，就感觉哎，就这个事儿就解决了，然后他就会好像妈呀，对，反正就是扔掉一些杂念，好像就会好一点，然后更专注一点。我觉得还蛮科学，控制变量嘛。对，这是一个新增的变量，太科学了。科学，我说一个我爸很科学的，来一个科学的。不是过年，他就告诉我，就一直到现在，就是逢大事前，比如说高考啦，什么找工作啊，他都会让我吃香蕉和苹果。香蕉和苹果，100分吗？香蕉和2个苹果，不是1个香蕉1个苹果，他的理论非常科学，跟达尔文有关系。达尔文喜欢吃，是很科学，因为他说猴子啊进化成人，它主要是排它吃香蕉，所以他觉得香蕉有能量。然后为什么吃苹果呢？因为苹果有个谐音叫平平安安。他说因为有一些动物进化着就嘎了，所以他希望我平平安安的进化到我想要的状态。这个很深度啊，觉得你进化的不够完整。不是，就是让我进化到下一个状态，就是一个好的寓意。但是我听的哦，因为我觉得猴子进化成人可能必有原因，怎么就站起来？确实有原因。现在地球上所有的猴子都喜欢吃香蕉，可他们没有一个人进化成人，这才是为什么呢？因为他没有吃苹果。哎，对了。对，他应该是苹果和香蕉结合吃。他嘎了，他嘎了，不平安了，他进化的要平安的进化。是，科学。不得不说，达尔文都说科学。所以你要防止猴子统治人类世界，你就不要给他们吃苹果，不要给他们吃苹果。关键是要控制住它，对，控制变量，控制变量。我几年没录这节目，现在变成这个风格。您有什么那个干大事之前？我没有，我觉得我在就行了。哎呀！益达，我跟你说，不用说完这句话，这都不用嚼自己就化了，哇！热了，太有热情度了，哇，好棒啊！你在就行了。哇，自己就是自己的法宝。我就是好运。对，真是，还要什么 C 位？我在哪儿就是 C 位，好吗？就是这个意思，太棒了。无声胜有声。OK， 我们已经看到了这一轮到结辩之前的环节，最后我们会看到他们最后结辩的表现。也要再次提醒各位，我们要把注意力放在他们两边。首先，第一，哪个队伍会获得胜利；第二，就是哪一位会是 MVP 的获得者。我们两个点同时猜准，我们下一盏灯才能被点亮。OK， 所以大家加油了，加油！来下一段。
最多可以到8盏，对，是的，冲一下8盏，冲8盏没准可以争取2个多的 offer。过期爆8。你觉得刚刚的盘问够凶吗？不够。好吧，那你一会儿凶一点。啊，结辩不需要凶，还好。哦，好吧。我感觉我已经非常凶了，他都被我激怒了。我感觉我要去的话，我要盘他的话，我可能跟他吵起来。现在几点？33，还有23分钟。我要简短一下我这个。妈呀，改好多东西。是，而且场上你要把这些修改的部分都串起来，还是挺大的一个挑战。第二，被告口供中有多处虚假供述，口供作假，其实就说明了他是一个具有诈骗心态的人。我在想清醒，要不就不写。我觉得不用写，因为他们甚至没打到我们想的点。好。我看过超多那种律政剧，就是靠结案陈词翻盘的。绝对，而且那个超精彩。Court。好，现在是控辩双方的一个结案的陈词啊。我们首先由控方的做一个结案的陈词。志远，全力以赴。准备好了吗？准备好了。尊敬的法官阁下，我是本案的控方代表，现在我代表控方进行结案陈词。首先要进行一个事实的梳理，在证人证词、主问和盘问环节，我们都反复确认一个事实：被告张瑞坚客观上实施了出具报告过程中造假的行为。第一，签署了2份，并非有自己完全完成的测试报告；第二，他签署了8份，时间不足，测试时间仅有2天，没有跟随 AT216標準的報告。香港而家用嘅係 AASHTO T216標準。首先，我哋喺土壤攞咗一啲樣本出嚟咧，就係要放喺一個我哋叫做高壓固結儀入邊。然之後加荷載2個荷載，咁然之後咧放喺度靜待24個小時，令到嗰啲水分排出。咁如廁者咧就係重複到標準入邊要求嘅次數。咁所有呢啲加壓之後嗰個結果，我哋都要記錄落嚟。當呢啲記錄嗰個承重力係大過某一標準。咁我哋呢個情形咧就係60個巴仙，我哋就可以當為一個合格嘅標準。第二是對辯方在開案陳詞、盤問過程中一些問題進行回應。首先，第一，辯方一直稱說被告由於培訓的內容不夠，由於他的高中學歷，他不能夠勝任這份工作。但其實我們回到剛剛的盤問和主問的過程中，那您是否認為一個高中學歷的正常人，他是可以很快的理解，就是您所指出的測試要求的？這次我們去他就聘用他的時間，我們確定他有一個基礎的能力去了解，我們才聘用他。一個高中學歷人士可以在這樣的培訓之後，獲得一個正常在化驗所工作的能力。可以啊，我們都是這樣子的，沒有本科的，真的沒有那麼技術含量，他第一天也可以勝任啊。所以說高中畢業也並不是，被告可以作為自己一個
鲁莽无知的理由。第二，我们认为被告的口供中存在多处的虚假描述。虚假描述。首先，第一，被告说他一直在不断的篡改这个所谓的检测标准，为什么偏偏是这时份出了问题？所以说，我们认为被告所说的标准来回跳跃，有时候是4天4次，有时候是2天4次，这样的情况是不存在的。其次，被告说在培训的过程中，没有人提及过24小时时间窗的这样一个问题。但其实他提到说，在培训过程中，他会对我们的一些安全守则进行培训，会对我们的仪器的保养进行培训。他怎么可能连仪器保养这种非常细枝末节的问题都已经进行了培训，而却不对这个标准的整体进行培训？我认为这是有违逻辑的。这个点是的。第三，被告还提到说，他要提交一份报告给李峰，并且得到了李峰的赞赏，这是他认为说我可以随意篡改标准的一个根本的来源。但其实根据李峰的口供来说，他说我完全没有见到过这份标准，所以说我们认为这也可能是被告存在的虚假表述，因为和我们的控方证人存在证言不一致。控方将继续聚焦在串谋诈骗罪的控罪要素上，结合控方证据、证词和刚刚的主问盘问环节，对信息进行分析，对可能影响控罪的3个核心要素进行一一梳理。首先，问题一，被告张瑞坚在出具虚假报告时是什么样的一种心态？是过失还是故意？是否满足 dishonest test 不诚实测试？被告作为实习技术员，按照艺能化验所的工作架构来说，他的唯一工作内容就是做土壤压密测试。这个重复的实验应该重复了非常多遍，为什么唯独在晨光大楼的这样一起测试中，他要把原本4天的报告在2天之内完成？我们认为，面对这种极反常的现象，被告心中应该是隐约知情，自己这样的行为会导致结果出现极大的偏差。他只是认为说有上级的签字就可以为我兜底，但他这种放任的心态，其实已经属于一种知情下的故意，满足了共谋诈骗罪中不诚实这一控罪要素的主观方面的要求。其次，被告伪造了土壤压密度测试，可能造成巨大的经济损害和造成未来可能的人员伤亡。这一点，我认为任何一个理智的人，即便不是一个专业的测试人员，他应当都对这个报告有一个审慎的态度，而不是说凭着我的感觉随意的去更改这个测试的标准流程，出具一个不合格的报告。他应当能预料到这个报告可能会造成的严重后果，所以说我们认为他也满足了不诚实测试中第2条的客观标准。至此，串谋诈骗中的 dishonest test 不诚实测试已经完全满足。这样的能沾上边吗？串谋？就是内地法系里面一种所谓的叫间接故意，但是这个间接故意跟串谋，我觉得好像还有一个距离吧。问题2，被告对化验所内的普遍造假情况是否知情？是否是在知情的情况下仍然做出了出具虚假报告的行为，并为这个共谋目的做出了贡献？首先，间接证据第1点，被告人和化验所的其余技术员在面对出具土壤压密度报告这样一个非常精细的工作时，工作流程过于随意，他缺乏面对这样份报告时的审慎态度。第2点，其实被告今天一直在讲说上级签字，他重复了非常多遍，他把上级作为一个责任的承担者，他认为上级签字就会没事。但是其实我们知道，检测员是一个非常需要职业能力的一个职业，当他的能力不能匹配这个职业的较高的一个知识水平的要求的时候，他应该主动的退出，而不是说继续不断的出具虚假的报告，效力不同的报告。关于这个案例，香港特别行政区也已经有先例，在2024年的一起案子，香港特别行政区诉张承志案，这是一起造假股票交易的案子。回到本案中，无论张瑞坚他是自愿的、自发的出具这种报告，还是说他是在考虑到上级签字会有一个信任背书的情况下出具这种报告，其实都不影响定罪。因此，我们认为被共谋的参与既可以主动参与，也可以是被动完成的，所以它也满足了这一共谋的 agreement 的控罪要素。第3，被告出具虚假报告的行为，客观上为艺能公司带来了重大的经济损失。关于这一报告的重要性，其实无论是李峰还是陈荣康都有反复提及，在这个培训过程中会对
新来的员工告知这个报告可能代表什么，它可能会影响一个工程的走向，甚至影响它的合法性。但是被告在明知这种情况下，仍然把不诚实的将他人的财产置于无端的金钱风险之中。在本案中，正是由于被告人包括在内的艺能公司的集体造假行为，导致了河西集团承受了6亿港元的经济损失，所以满足了这一控罪的客观方面。被告张先生是一位建筑行业的检测员，他出具的检测报告直接关乎大型公共建设项目是否符合标准，是否能开工，这个土壤是否适合建大楼。但是如果说这样的一个检测员都可以为了自己多休息一点，希望自己能提前放假回家陪家人，而擅自的修改检测报告，可以抱着侥幸的心态说我不用担责任，我就只要上级承担就好了，可以出具一个效力不明的、出现极大偏差的报告，而损害了公共利益，其实后果不堪设想。如果晨光大楼是建成之后会有成百上千的人入住办公，假如说这桩案件没有爆发，没有对晨光大楼的地基进行修缮，那是不是届时可能会将这些人的生命安全由于大厦的结构性损害而置于危险当中？综上，控方认为被告张瑞坚出具虚假检测报告的事实清楚，并且根据间接证据和盘问获得证据，能够形成唯一不可抗拒推论。这一推论为被告对共谋知情并参与了串谋诈骗，控罪要素均已满足。控方认为法庭应当判处被告张瑞坚共谋诈骗罪成立。控方结案陈词完毕，谢谢。向志远同学他的结案做的还是不错，整个流程、整个系统都不错。30分钟时间让他们做出这个结案的准备不容易。谢谢。好，谢谢。你的 BGM 变了 ，BGM 变了。罗老师，接下来辩方。好的，谢谢法官阁下。尊敬的法官阁下，今天我们齐聚于此，不是去判断被告有没有疏忽、有没有过错，而是证成他成不成立串谋诈骗罪。对，一句话就赢了。串谋才是关键，一语中的呀。那么在这个案件当中，我们看到的只是一位高中毕业、一直在私企做低级员工、刚刚入职宜能的实习技术员。一箭中靶，紧张了。向志远一紧张就会快速眨眼睛，在短时间内进入了这个工作压力巨大的环境，他尽心尽力地完成他的工作，而他对测试标准存在着误解，但没有人去给他指出他存在的误解，他的动机始终是纯正的。那么根据普通法一些已有的先例，像毛玉平案还有麦培胜等关于串谋诈骗罪的先例，那为证成串谋诈骗罪的话，控方需要以排除合理怀疑的标准去证明3个控罪元素。第一个是被告具有不诚实的非法行为，第二个是被告意图并且参与了化验所其他被告的串谋造假行为，第三是控方证人对化验所的串谋造假行为是毫不知情的，然后并基于此签署了并不真实的报告，对河西集团造成了这样的经济损失。逻辑太牛了，多清晰啊！那么经过刚才的庭审，我将分别对3个控罪元素对我们刚才的证据进行一个梳理。第一个是控方没有能证明被告不诚实地参与了串谋。首先，控方未能证明被告是知悉具体的24小时时间窗标准的。张瑞坚在入职的时候，他的培训是不足的，并没有被告知 AASHTOT 216的标准，而且陈荣康的主问内容也和我们被告的盘问内容相互印证了。我有听过，但是我不知道内容是什么，我们也不 care， 至今都不清楚。那在首次的培训当中，李峰到底有没有给我们的被告来讲述这个标准，并且告诉他这个标准要求的是超过24小时的这样的时间窗？那这一点是存在合理疑点的。漂亮。第二是有了一个误导性的指导，刚才在我们的庭审当中也听到了，他暗示了土壤压密测试的结果不会对楼盘最终的一个安全性造成决定性的影响，那这也会进一步误导一个之前从来没有接触过相关的工作，并且只有高中文化的我们的被告的。
那么第二个点就是控方没有能排除合理疑点，证明被告真诚地相信他的做法是合情合法无不诚实的。首先，我们来谈他的第一个行为，就他更改时限的这个行为而言。那么在客观标准的检验下，当一个非工程专业人员且学历较低的一个普通人，他被笼统地告知5天4次的标准，并且言明或者暗示测试的结果不会对建筑的实际质量造成影响的时候，他会真诚且合理地认为，他从前一天收到样本就开始记录，到第二天上班的时候为一个周期，和他分别在一天早上上班就开始记录，和晚上下班前我再记录一下，这样的时间间隔，在测试的意义层面上，他会认为有区别吗？ MVP， 绝对的，绝对的，绝对的。第二点，对于被告代签这个行为而言，我们承认在客观标准的检验下，你不去参与实际的签字，它是一个不诚实的行为，并且也可能会存在一定的疏忽和危险。但是这一行为是在公司内部已经广泛存在，对于被告来说，在主要由他自己测试的最终样本的结果上签字的行为是一个合理而惯常的操作。那么在本案当中，最后签字的这个行为与我们串谋诈骗罪控罪的联系是需要建立在被告明知其他操作员也可能存在操作实现或者其他的不当操作的前提下，他去签了这个字的，而这一点控方并没有证实，这点很重要。那么综上，我们无从得知其他被告的一个造假行为，但其实被告并不是为了使他原本不符合标准的测试成为合乎标准的测试，而是他就是认为我的方法是合乎上级的要求的。所以说，他不是为了掩饰自己的工作失职或者是失效，而是真诚的相信这样的结果不会影响最终报告出具的测试结果。那么第二个控罪元素，控方未能排除合理疑点去证明被告意图成为串谋的一方以做出非法行为。那么在这一点上，我相信控辩双方是可以认同这里是没有直接证据去证明他拥有这种意图的，那么就只能通过张瑞坚的一个公开行为，他的 overt act 去证实他参与了化验所其他被告的不诚实协议，去做一个推论。那么首先，我的被告是缺乏一个非法的这种串谋的目的的。首先，我们应当注意到，他的操作方法是应用到了29号的所有操作样本，而不仅仅是晨光大楼的一个样本，所以他并没有特意的要为这个项目去造假，从而去改变这个测试标准。那么第二点是工作环境的一个影响，体艺能的管理，我相信在今天的庭审当中，都可以看到是一个比较混乱、工作压力大，并且代签现象比较普遍的，而且他们的领导人员对此没有过任何的评论。最后，我们想强调，即使本庭裁定我们的被告他会存在这样的造假的行为，但亦不等同于我们的被告参与了串谋。他在被喊去为自己的一份主要由自己操作，其中又包含部分同事所做的测试结果的文书签字的时候，并不了解或者猜测别的同事可能有非法的行为，他也不会想到自己因此会承担责任。所以我的被告今天在被告席上也非常的愤慨，他不理解自己只是一个战战兢兢完成一个很基本工作的小兵，为什么这样一个晨光办公大楼如此严重的事务的责任会让他来承担？哎呦，我绝了，绝了，罗一涵！厉害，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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厉害！第三，我们还是要质疑控方证人的可信度。关于24小时的培训问题，首先那点只有李峰的证言去佐证。那么我们也要知道，在这个案件当中，李峰作为公司的一个首席的技术员，他会对我方被告的责任定罪，这些结果是会影响到李峰在这次事件当中的责任承担的，所以不能仅从李峰的证言说他说过24小时，就认为我们的被告在第一次培训的时候就知道24小时的时间窗，之后他的很多行为都没有必要弄得如此复杂去来造这个假。那么基于以上一提点的再次分析，我们认为控方无法得出以下推论。首先是张瑞坚知道24小时的时间窗以及被告的造假行为，但他仍透过了操纵时间，让人误以为测试是在时间窗内进行的。第二个推论是张瑞坚知悉他的方法是违反了24小时的时间窗规定的，而这种测试方法会欺骗测试报告的受众，以隐瞒自己或者其他人的违规，这样是不诚实的做法。第三个推论是
张卫坚了解其他报告的造假行为，而他的公开行为是没有与他人交流借鉴的。综上所述，控方并没有证明以上推论，那么基于以上推论，控方就无法得出一个唯一且无可抗拒的结论，就是我方被告构成了串谋诈骗罪。说破了，打穿了，精彩呀！所以，尊敬的法官阁下，本案不仅是对张瑞坚个人行为的一个审判，也是对法治精神和公正原则的一个考验。法律应当维护公正，他没有实施任何的不法行为，他只是一个为了生计而努力工作的普通人。我们更不能因为一个人的疏忽去定一个人意图做串谋诈骗罪。所以在此，我请求法庭明察秋毫，基于事实和法律作出公正的裁决。他没有串谋诈骗的意图，控方的证据也存在以上诸多合理怀疑，无法得出唯一且无可抗拒的结论。希望法庭在考虑所有事实和法律争议点后，判定张瑞坚无罪，给予他恢复平静生活的机会。谢谢法庭。哎，这个时候就上价值就对了。这才叫价值，价值的底下有逻辑，它才叫价值；没有逻辑的叫煽情。我感觉法官已经心里有数了。是。法庭需要一些时间去考虑。我会把这个案件押后至另外一个日期作出判决。现在我宣布今天的庭审结束。Court。OK， 各位同学，你们今天的终极课题已经完成了。OK， 那你们现在可以下班。那我们不用在这边等一个判决。不用了。那什么时候会知道？你会知道的，这是不是今天？哦，那我们现在是回家了。对，可以下班了。好的，谢谢。可以好好休息一下了。好的。OK， 首先谢谢各位帮手啊，今天。然后其实这个课题是我设定了，其实是这样的，控方他们在今天庭审之前是完全没有得到辩方证人的口供跟被告人的指示，所以他们是今天第一次在庭上听得到被告人他的说法跟辩方证人的说法。那现在我想先听一听你们对于4位同学他们今天的表现有哪些看法？法官先说吧。好，好吧。其实我觉得4位同学他们的申辩的技巧是蛮不错的。辩方来讲比较有条理，跟他们的抗辩的方向比较接近，所以他们的问题问得比较理顺一点。但是控方也不错，他们的申辩的技巧也不错这个是我总的感觉。OK， 向律师还有陈律师他们其实对那个案情是掌握得很好，而且他们提到的那些细节充分的表现他们是理解这个案情。辩方呢，我就觉得罗怡涵其实他表现得非常好，他想表达给法官听的。他表达得很好，就不会让那个证人或者那个被告带得很远。整体来说，我觉得两边的同学都做得还是不错。你们觉得是怎样？觉得双方都有做得好、做得不好的地方。我觉得都是两边都差不多。论表现的话，都真的差不多，但是在4位同学里面也肯定是他做的最好。如果大家都同意的话，就这样吧。我感觉这个第3个 offer 已经有90%握在我们手中的感觉。但不管怎么样，我们还是先聊一聊刚才片中一些有意思的话题比如说这个签字。刚才好像围绕着这个他只承担了一部分责任的这个签字展开了很多轮的攻防。事实上，在职场上每一个签字都会承担很多的责任。各位在自己的工作当中有没有意识到一个签字背后的责任？其实很多时候都叫我们签名。
那我有时候在签的时候也会想啊，他会不会拿我的签名去干嘛干嘛？对，上面写个借条什么。对，然后有一些可能太急了，然后他就拿了一个单子，外面空间很多的那种。所以我有时候也会想这个问题，所以现在我签的名字也签大一点，大一点，还要画一个心在后面，区别一下平时的签字。对哦，这样就不是正式的签名了。基本上要签一个相对卡通一点，或者是说完全不是正式的那种就好一点，是吧？但我很想知道，如果我签的名跟我平常银行的签名不一样呢，但是它也是我签的，那法律效力一致吗？我觉得也是有法律效力的，但是呢，你可以在法庭的时候去主张、去解释说这个东西是在什么一个情况下，而且你平时的签字是这个样子的，那是有理由让法官可能去相信你说的话，说那当时只是一个，是有可能，因为这个也确实是你签的嘛。比如说我写一个大张伟，前面我写加俩字不是，这你可以，大老师，这是独属于你。首先是这样的，我觉得很多人没有意识到签名的法律效益跟重要性。我的建议就是，如果你要签白纸签名，就录影，哦，还要录下来，这是为什么东西签的白纸签名，不要直接签。因为很容易套打这个东西。我有一个朋友，他是上市公司的老板，他都是他的财务人员给他递了一个合同，他不看直接签字，然后他其实把很多权益让渡出去了，他们偷偷进行了财产转移，因为知道他从来不看合同的习惯，然后他还让他本人签了无限连带责任，所以他最后非常惨，他的那个房子就私产也全部最后充公了，因为他要赔那个钱，有无限连带责任，他确实就是因为信任，所以他没有看合同，然后他就自己签字了，其实就是被骗签字，但他又无法证明这一点，因为他是公司法人，所以我觉得就是每一个人最终是要对自己行为负责的，不管这个周围的人你有多信任，是一定要讲清楚。这个真的挺严重的。对，因为像我自己是公司法人嘛，然后我要签非常多合同，有时候我要代表经纪公司给艺人签合同，所以我常年需要签字，所以我对这个东西非常谨慎。所以前面就几十几百页都会一的。我会看关键条款，我一定会看完以后，或者是我的财务、法务都通过了的这个东西，因为我们是公司流程管理，有自己的一套系统，我会信任这个系统。就我从来不信任个人，但我信任系统。您是那种会阅读 APP 前边同意文章的人是吗？我会阅读一下。你看人家在摁那个说同意 APP 之前，你如果一旦不小心，承担的后果非常的严重，包括有的时候人家需要用你的身份证，让你在上面签字，你一定要写明用途，此张复印件只用于什么什么东西，然后要不然不要后面打个水印啊，怎么样？在刚刚他们这个案例里面，他们不是有一套 OA 的流程嘛？他们每个人都要过的签，所以说其实不管是上面的老总也好，还是下面的普通的经办人员也好，其实真的要追责任的话，所有签名的人的责任都是有责任的。是的，你不要以为说上面有人负责，你可能下面就不用经手了。只要这个东西是你负责的，最后追责任，不管是什么责任，可能都会通过某种方式追到你。明白，多少或比例不同，但责任是一定有的。这个意识还是要有，就是这个可能会导致很严重的后果，不是说单单一个签字这么简单。那学习了啊。那学习了。对。好，接下来我们要进入到今天的益达职场自在时刻。本场模拟法庭当中 KPI 得分更高的一方以及全场的 MVP 是谁，需要我们给出我们加油团的猜测。这个没有很难。罗意涵。罗意涵，肯定是一票通过的，一票通过。猜对的话，我们就可以成功点亮第7个自在值，为实习生追加第3份 offer。所以，我们这一轮直接来吧，好不好？直接来，就不用讨论了。这一轮当中，我们认为获胜的队伍，我们认为是罗意涵这一队的，请举手。7票通过，我们认为 MVP 是罗意涵的，请举手。恭喜！好，我们已经做出了我们的推测，接下来盖章。小何同学还没有盖过章。哦，好，来，小何同学体验一下。怡涵的身上会有2个，然后他的队员每一个人身上会有1个，那就紫薇，有紫薇啊 ，OK 了 ，OK， 好，没问题。好，
我们现在按照常理，应该现在上 VCR， 然后来揭晓最后的结果，然后我们来点灯。但是我们节目没有常理，对，所以呢，这一段的揭晓和最后结果以及点灯的环节，会是我们下一期的开始来完成。所以我们有1周的时间来调整我们的期待值，来告诉我们其实不一定能点得了，对不对？但是呢，今天我们还是非常开心的看到所有实习生们充满斗志的向最后一个终极课题所发起的所有挑战。每次录到这个环节呢，其实都不忍心结束，因为每结束一步，就意味着离这一季的结束又靠近了1分。下一期就会是终极悬念揭晓的时刻。这个课题，也就是最后这个课题的另一组，到底哪一边会获得 KPI？ 还有我们这一次的灯能不能点亮，以及我们下次还有一盏灯能不能点亮，这些都是我们在下一期当中会为各位呈现的内容。所以最后的 offer 花落谁家？各位拭目以待，下周见，拜拜。佼佼益达好自在 ，get 职场好状态。本节目由益达无糖口香糖独家冠名播出。哇哦，帅呀！哇，可儿眼睛都杀红了，给。哇，这个哇！他们没有经过任何申请方的同意，就已经决定把所有的资产转移给一个全新的公司了。把稳定的业务转移给子公司，也是一个集团公司很正常的商业考虑。我们的申索人想要去交易他们的这个股份，其实就是难上加难。我没有必要绕这么大一圈去侵害他们的权益。现在的 KPI 的结果已经锁定，只有 KPI 过100的同学才有可能进入到终极的面试。终极面试不仅仅是我们3位，我们3位的师傅也都会一起出席。师爷，3代。Perhaps we could have the first interviewee, please. 令人心动的 offer 第6季直通大结局来了！大结局点映礼包11月7号19点开启预售，11月8号19点解锁团建番外和第10期上下集，抢先看 offer 花落谁家？11月9号、10号12点还有实习生 vlog 未播花絮等你来！佼佼益达好自在 ，get 职场好状态。本节目由益达无糖口香糖独家冠名播出。自信每一面，带感赢 offer。本节目由百度帮阿达帕林凝胶赞助播出。手緊握這挑戰不懼，更多的感慨不缺道理，無畏懼再去更看一切，再一次挑戰我嗎？競技會在哪方？奔跑人群中，世界能屬我，交出每個爭吵的答案，無懼那一天可會踏破精彩每一步，這一生痴心夢想，誰會在意它？奔跑人群中。上微博参與令人心動的 offer 議題辯論，暢所欲言你的觀點。更多精彩資訊盡在新浪娛樂、微博娛樂、微博綜藝、新浪綜藝。感謝至於成果娛樂、影視聚焦、環球在線、Do News、天意視訊、網易有道詞典、中華萬年曆、未來之光、西裝竹的大力支持。深度內容合作媒體騰訊新聞夏至工作室。感謝立立成傳媒對本節目的大力支持。